天下第四恶人单挑众多高手，要收后脑骨跟自己一模一样的段誉为徒。岳老三，就凭你两下子还想收我为徒吗？段誉当即让他回南海万恶岛再练20年，又说自己已经有了师父，然后问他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是什么意思。岳老三不知段誉拿唐诗来戏弄自己，顿时一脸蒙圈。段誉便说这些都是武功秘籍，他连这个都不懂，还想收自己为徒，岂不让天下人笑话？然后把伯父当作师父，如果岳老三能打赢他，自己就拜他为师。如果在3招之内，我要是不把他打个稀巴烂，老子今儿个就拜你为师。男子汉大丈夫，说话可要算数的，要不然你就是乌龟儿子王八蛋，你快点来来来呀、啊！段誉却改变主意，要亲自接他3招，因为他胸有成竹，要利用凌波微步扮猪吃老虎。岳老三却担心万一打死了他，那就不好了。打死我？我看你连打我都打不着吧。3招之内我要是打不着你的话，老子立刻就拜你为师。段誉见他掷地有声，便即下场。段正淳知道儿子不会武功，比武必定吃亏，忙劝他不要鲁莽。可段正明相信段誉必有制胜良方，便让所有人不要插手，好让岳老三领教一下大理国小王子的厉害。段誉聪明伶俐，忽然手指天空吸引岳老三目光，趁机施展北冥神功吸他内力。岳老三身体受震，赶紧运功抵抗，脱离他手掌后挥动恶嘴剪砍去。段誉展开凌波微步风骚走位，左倾右斜，总在岳老三砍来的瞬间迅速躲开。岳老三暴躁之下，恶嘴剪来时更猛，可即便蛮力使劲，还是半点碰不到段誉的衣衫，最后连自己都被绊倒在地。岳老三，你3招之内都没打着他，反倒被他给摔了一跤，你还不赶快磕头拜师啊？岳老三极为不服，直言段誉没有真的跟自己动手，要再跟他比试。段誉见他忽然变得凶恶起来，心中顿时生出几分惧意。段正淳忙让他别怕，暗中会助他一臂之力。段誉这才上前故意激怒，等岳老三转身的瞬间，以手指配合父亲的阴阳指将他定住，然后将他击倒在地。莫晚清当即上前让他赶紧拜师，否则就要做乌龟儿子王八蛋。岳老三虽然无比恼火，但向来一言九鼎，就是死了也不做乌龟儿子王八蛋，当即起身勒紧裤腰带向下跪去。师父，弟子岳老二给你磕头了。然后怒冲冲起身，凌空踏步飞离皇宫。段誉只觉莫名其妙，凭空竟多了个大自己几十岁的徒弟。段正淳则趁机缓和和妻子的关系，摆上宴席，一家人享受天伦之乐。儿媳给婆婆敬酒，忽然发现她手臂上有一个嫣红印记，立即发射短箭向她射去。莫晚清赶紧说红的内服白的外敷，吃了就痊愈了。等段誉服药后，刀白凤逼问莫晚清为何要刺杀自己。莫晚清又惊又怕，只说师命难违，要杀一个手臂上有印记叫做刀白凤的女人。刀白凤微一思索，便从他发射短剑的手法认出他的师父正是修罗刀秦红棉。我师父叫幽谷客，不叫什么秦红棉。刀白凤已无心解释，满眼怨恨地看着丈夫，说都是她欠下的风流账，让她好好收拾烂摊子，然后不顾丈夫的阻拦，伤心离去。段正淳思绪纷飞，转身看着莫晚清的神态和脾气，一时情绪起伏。真像，太像了。莫晚清一脸茫然，问他说什么。段正淳忽然伸出右掌，运尽余腕，以掌风劈灭了面前的五根红烛。五青烟掌。你怎么也会？段正淳告诉他，这套掌法是自己教他师父的。莫晚清大为惊讶，问他是不是自己的太师父。段正淳神色凄楚，黯然摇头，准确无误地说出了莫晚清的生辰，又问他有什么心愿，自己一定会帮忙完成。那就答应我和段郎的婚事，你替我们做主，不许他负心。段正淳顿时脸色大变，神情为难，颤抖着说他绝不能嫁给儿子。莫晚清一听急了，忙问为什么。段正淳难以启齿，不停地感叹着冤孽，最终经不住追问，脱口而出：月是你亲哥哥。莫晚清脑中嗡的一声，全身颤抖起来，不相信这是真的。而段正淳又告诉他一个更扎心的事实，他师父是他亲娘，自己是他亲爹。莫晚清瞬间如遭雷击，难以置信，
又无比伤心地大哭着说他胡说。而就在此时，外面传来了师父呼唤他的声音，穆婉清赶紧奔了出去，要跟师父离开。段正淳急忙追了出来，瞧着十几年不见的老情人，情意绵绵地说起了情话。我们一家人终于团聚了，你别走了，我们两个永远厮守在一起。一家人团聚，难道你真想跟我们永远厮守在一起吗？穆婉清乍闻此言，心中猛然一沉，再无怀疑。师父就是自己的亲娘，段正淳就是自己的亲爹。而段正淳不愧是泡妞高手，短短几句甜言蜜语、虚假承诺，就哄得秦红棉以为他真的会跟自己离开皇宫，长相厮守。可美梦还没捂热，甘宝宝就忽然出现，说他实在糊涂，段正淳的话怎么能信。段正淳见宝宝也来了，顿时满脸喜色，可随之而来的是儿子被三大恶人挟持出现在眼前。婉妹，你怎么样啊？段郎。可一想到几日来情深爱重的段郎是自己同父异母的哥哥，穆婉清就万般凄楚，什么鸳鸯比翼、白头偕老的心愿霎时间全都化为云烟，大哭着扭头离去。而甘宝宝大手一挥，三大恶人便挟持段玉飞离而去。甘宝宝又放出狠话，让段正淳提着刀白凤的人头到万劫谷换段玉，然后拉着秦红棉就要离开。段正淳急忙以阴阳指点了他们穴道，抱回了房间，挨个对他们说起了情话。两个傻女人经不住哄骗，情不自禁，正要信了他的话，刀白凤就引着钟万愁前来搞破坏。宝宝，他们没欺负你吧？他要敢动你跟毫毛，我就杀了他。你是？他就是我丈夫，万劫谷谷主钟万愁。情敌相见，分外尴尬。钟万愁想替老婆解穴，可阴阳指点穴手法十分奇特，他根本解不开。段正淳便表明态度，只要他放了儿子，自己就放了甘宝宝。钟万愁勃然大怒，正要和他动手，段正明就前来解了秦红棉和甘宝宝的穴道，让三人请回，三天之后自回到万劫谷要人。情郎竟然变成了亲哥哥，伤心欲绝的少女就要跳崖自尽，忽见一旁的岩石上坐着一个一动不动的老头。少女悄悄靠近，摸他鼻息。此人气息若有若无，此人皮肉忽冷忽热，此人心脏似停似跳，这个人真怪，到底是死是活？这个你管不着。穆婉清大吃一惊，转头四望，只见空山寂寂，并无半个人影，顿时惊吓更甚，让那个声音不要装神弄鬼，出来说话。我不是就在这儿吗？穆婉清更加吃惊，无比疑惑地转头望向老头，慢慢向他靠近。老头却突然转身，说他不想活的话，就从这里跳下去。穆婉清见他容貌奇丑，吓得连说他是鬼。老头却说自己是个能帮助他的鬼，能让段玉变成他的丈夫。穆婉清深知这是上天注定的事，无法更改。没想到那老头怒骂老天是混蛋，说自己有办法更改事实。你有办法？快告诉我怎么办！老头表示现在还不能说，让穆婉清跟自己去个地方。穆婉清本已心灰意冷，此时忽然看到希望，赶紧跟了上去。途中问老头嘴巴一动不动是怎么说话的，老头说自己用的是腹语。穆婉清又问他的腿为什么残废了，老头突然让他别再问了。那我要是再问呢？见老头连打了自己屁股四五下，穆婉清就要拿短剑射他，可看到他扬起的铁杖，瞬间就怂了。老头警告他，他要是射一箭，自己就打他屁股一下，射十箭就打十下。穆婉清虽然不敢了，可嘴上却不认输，骂他是大坏蛋，然后跟他继续赶路。可他哪里知道，这老头正是天下四大恶人之首的段延庆，既然是恶人，自然不怀好意。穿过丛林没多久，老头就带他来到了万劫谷。穆婉清颇为诧异，问他带自己来这儿干什么，因为万劫谷是自己师叔的家。可老头让他不要废话，径直带他来到一间石屋。穆婉清刚一进去，老头就拉上铁门，将他锁在了里面。穆婉清正要对窗大喊，屋里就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。婉妹啊。穆婉清循声走去，见正是魂牵梦萦的段玉，欢喜地扑在他怀里，但随即就想到和他是兄妹，又趴在他肩头哭了起来。
而段誉万事随缘，事情既已不可更改，便好言安慰。可穆婉清珠泪滚滚，伤心地哭个不停，直到眼泪流干，才在段誉的劝说下和他吃起了段延庆送来的饭。那么这饭好吃吗？请看下集讲解。喜欢的朋友麻烦帮忙点赞关注，也需要在此先行感谢